如果说有个病人啊，有没有什么办法不用开刀就可以改善？有，交给你，我怕我就失业了。轻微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可以透过几个简单的招式，例如轻微肥胖的病患，我们建议会减重跟运动，呼吸道的脂肪也会减少，就能够改善打鼾。关于姿势性的打鼾病患，正躺就会鼾声如雷，侧睡就会改善，可以考虑侧睡。因为有些太太应该也会注意到先生正躺的时候打鼾，把它推一下，推一下，转侧面就不会吵啦。那另外关于有鼻息肉、鼻甲肥大、过敏性鼻炎的，也可以用一些药物改善鼻过敏。就鼻喷剂喷一喷比较通了，对，打呼就改善。可以先尝试试试看，真的还不够的话，再找医生专业的治疗。谢谢我们的蔡教授。我喜欢侧睡，不会打鼾又睡很爽。